Hello，各位好，我极度不专业，欢迎收看极度不专业 DIY 教学。来，你看我们这台 GT 啊，它的头灯，我这打开拍得出来吗？这雾雾的有没有？拍不太出来啊，太亮了关掉。那这边雾雾的，哎，iPhone 太烂了，哦，雾雾的。好，那我们准备把它还原，还原用什么？用这个，不要反过来，这个还原剂，大灯还原剂哦。什么牌子的嘞？这个没有业配，这就不用拍了。好，好，来，我们就把它倒一点在我们的海绵上。哎呦，看，不够恶的。好，我这样稍微抹一下。好，先打一边。有，哦，有哦，透了哦，透明了哦。你那条抹布帮我拿下。好，那接着我们这边干净的抹布擦一下。哦，有擦吧？有擦吧？这个抠得掉吗？这个哪一支吗？啊，你拿你那个啊弄灯的啊，有没有？这边是雾的，有没有？啊，这边是透明的。那个啊之前弄那个兔的那个啊。好，那以上哦，就是为各位介绍怎么用这个，我们把我们这个那个 GT 啊，哦，我们这个大灯哦雾化还原，有没有？你看我们左右边哦，这效果差很多，这边没有打，那这边有打的。那接着就准备这个海绵，那电钻知名卖场卖的也是不用到1000块，那这个海绵也是不用100块，那这个还原剂也不贵哦，那各位可以去找看看，那这边就不推什么牌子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是觉得效果还不错啦。哦，这打出去这个灯应该就会亮很多，那个看起来心情也比较好一点。对，没错。好，那如果喜欢影片，记得在下面按赞、订阅、留言、加分享，记得什么？开启小铃铛。拜拜。